小牛电动车听名字就很牛啊，作为电动车界的网红车，续航150公里，这款售价近万元的小牛到底牛在哪里？它的性能是否对得起它的高价呢？还说这又是一场靠宣传取胜的营销，现在小编就来为你揭秘这个网红小牛。这款网红小牛整体上采用的是黑色车身与红色调饰相结合的赛车式设计，虽然听上去比较高大上，但是这款电动车的颜值并不是很高。在动力上，这款电动车搭载的是松下的锂电池，规格是48伏42安时，一般情况下是7个小时充满，但是你想要快速充电的话，自己花个600块买一个10安大流量的快速充电器也是可以的。顶配版采用的是双档位设计，额定1200瓦的德国 BOSCH 发动机，时速是在7左右和17左右。小牛的配置还是很优秀的，大液晶屏外加 GPS 与北斗定位，由于汽车的周身有13个传感器，所以汽车的实时状况也可以通过特定的手机应用而被传入你的手机中。但是17的最高时速加上碟刹就略显多余了，而且要说这款电动车有多少亮点，小编个人认为除了电池不错，发动机也尚可，其他的就没有什么太亮眼的设计了。但是这款小牛已经在巴黎亮相，但是前景如何小编也不好说呀。小编认为小牛的电动车在整体性能上并没有绝对优势，它之所以能够大火也是应用了当下比较流行的互联网营销思想。虽然这款电动车的一些参数上看上去比较厉害，但是实用度并不是很高，所以小编建议各位消费者在购买电动车或者其他商品的时候，不要盲目追求所谓网红车款。毕竟现在网红产业的背后牵涉的是诸多的利益链，所以那些所谓的良心推荐也极有可能是利益作祟。